哎，你说真有意思啊！这魏巨头当着皇上什么都敢说。啊，魏征说的有道理啊！啊，说了皇上多少次，皇上也不生气。竟然呢！我大胆！德英啊，萧大人，我们商量好了，一起阻止宫卫殿前习社，你怎么又变卦了呢？ 萧大人，不是我变卦，是皇上说的有道理。兵法上也说，有备而无患呐、啊，这跟兵法没关系，这关系到皇上的安危。萧大人，皇上曾经面对10数万北湖铁骑，只身前往都毫无惧色，任何人都没有劝得住他。他说率领宫卫习社，你我又怎么能劝得住呢？奉承皇上屈从其意，这不是对皇上好。 是是是，萧大人说的极是。萧大人，以后凡是朝政之事，得宜事先与萧大人商量好了，朝堂之上绝不再做更改。嗯。哎，你呀，你怎么老赢啊你？啊，手气好。来，开，我看，我看，我看，裴大人。 你找我？哎，不是找，是请。裴大人乃大唐的老臣，功勋，这个请字，萧瑜可是不敢当啊。哎，今非昔比，功勋已是过去。萧大人现在是左仆射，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老夫怎能不说请呢？啊，萧大人，请。好。裴大人为何请我到这里来喝酒啊？啊。 放上这些就是赌桌，把这些一收，就是酒桌。<笑>潇洒潇洒，来，萧大人，好。这可是太上皇送我的酒啊！哦，裴大人请我喝太上皇的酒，一定是有什么要事吧？嗯，有人上书要罢免宗室郡王。 那可都是太上皇的子孙。裴大人的意思，分封宗室是历朝的惯例，不能变更。这是太上皇的意思。那太上皇为什么不明告诉皇上？啊，太上皇有言在先，不再干预朝政。哈，那裴大人为何不向皇上言明啊？我明日还要陪太上皇。 再者说了，萧大人现在是朝廷的左仆射。萧大人的话，皇上听着顺耳。好，我向皇上进言。<笑>好，哎，萧大人，喝酒。好。哎，萧大人，来，晚上。好，咱们喝完了太上皇送的酒。 我就陪萧大人头目走马如何？是萧瑜陪裴大人头目走马。啊！来来来来来来。德仪，今日早朝，皇上要问封宗室郡王一事，对此事你有何见解？ 是不是宗室郡王们听到了什么风声，有托于萧大人呀？你就不要问这么多了，我只想听听你的见解。德仪听萧大人的，分封郡王乃历朝历代的惯例，轻易更改不利于大唐的安定。是是是是是，萧大人说的极是，德仪也是这个意思。近日，朕收到许多奏章，对太上皇。 变封宗室之子一事，提出了许多异议。你们说，变封宗室对天下有利吗？陛下，臣以为变封郡王对天下无利。为何无利啊？天下的安定在于人心。陛下也说过，为政的道理在于公正。陛下的叔叔淮安王李神通。
就认为自己的功劳在房玄龄、杜如晦之上，向陛下邀功。陛下不徇私情，没有答应。诸将都说，连陛下都不徇私情，我们怎敢不安分？陛下对待李神通邀功，可以秉公处理；对待卞封宗室之子，为何不能主持公正呢？臣以为无功绩的郡王应该降免。陛下，臣不赞成魏征所言。分封宗室乃历朝历代的惯例，如今陛下刚刚登基，引太子与齐王的死党尚在，宗室需要安定，宗室安，朝廷才能稳，朝廷稳，天下才无动荡。陛下封宗室之子，有利于天下。臣认为萧大人说的有道理。臣也认为萧大人说的有道理。好，各抒己见。好，德仪，说说你的看法。陛下，前世只有皇上和皇子的兄弟才能封王，其余无大功者皆不能封王。可太上皇敦睦九族的情谊，大封宗室，其数量自两汉以来前所未有。宗室郡王爵位官位既高，供给利益也多，百姓负担加重。臣以为，这恐怕不是以公平告示天下的做法吧。德仪说的对。朕作为天子，就是要养百姓，怎么能劳动百姓来养自己的宗族呢？德仪，你草拟诏命，除有功者，其他宗室郡王皆降为县公。臣遵旨。来来来，萧大人，喝杯茶，消消气。萧大人，德仪并非有意跟萧大人作对。哼！朝下说好了的，一上朝就变卦，不是有意的是干什么？哎呀，萧大人，皇上的意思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他说让朝臣们议论，其意就是要降免郡王。你不顺从皇上的意思，那说了也没用啊。冯德仪，你是越来越会讨好皇上了。德仪并非有意讨好皇上。皇上说的确实有道理啊。这么说是我说的没有道理了？萧大人说的也有道理，只是萧大人，以后再议论朝政的时候，德仪一定顺从萧大人的意见，如何？好，听其言，我更要观其行。德仪一定有其行。你不行了吧？啊，我说过你今天不行。是啊，裴大人。哎呦，裴大人，裴大人啊。萧大人，裴大人，分封郡王的事，皇上没有采纳，你看啊，我都知道了。萧大人不用多想，太上皇只是随便说说。来来来，冯德仪这是有意跟萧大人作对呀。萧大人若是等闲视之，冯德仪将取而代之啊。休想！没有我萧瑜，他这个隋朝的佞臣根本就进不了大唐的朝廷。萧大人说的是过去，如今的冯德仪是大唐的右仆射，皇上的宠臣。哼，他若再与我作对，我一道上书，让他这个右仆射再也当不下去了。啊，陛下。如今这牢狱中关的都是何种罪犯？大都是盗贼。怎么还有这么多盗贼啊？下臣也不明白，都是附近各郡县送来的，下臣只负责看管。你应该问问他们，如今天下太平了，他们为什么还要做盗贼？下臣明日便问。不用明日了，现在就问。遵旨。他犯的何罪？弥天大罪。什么叫弥天大罪？啊，他的脖颈上有一纹理，酷似圣字，他声称当圣天下。陛下，他是想夺陛下的天下呀。他的脖颈上真的有一个圣字？臣不敢说谎。哼，你真的要得圣天下？
草民不敢。你就是敢，朕也不怕。草民真的不敢。把他放了吧。陛下，他可是要犯，放了他会乱了天下的。不就是一个圣字吗？如果老天真能让他振兴得胜，那朕也不能违背天意。如果他没这个天命，他脖子上就是有三个圣字又如何呢？放了。来人，在，把他放了。是。谢陛下，谢陛下，谢陛下。哎，起来起来，多谢陛下。走吧走吧，啊，走吧。多谢陛下，谢陛下，谢陛下，谢皇上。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，谢皇上。走吧走吧啊，走吧走吧，走吧。陛下，如今海内虽已安定，但盗贼仍屡抓不止，百姓多有忧患，难以安心耕种，只有根除盗贼，方能安定黎民百姓。萧宇，以你之见，如何才能根除盗贼啊？隋朝末期，盗贼横行，如今天下归唐，其中随波逐流者已归于桑田，仍然为盗者皆惯盗，人人畏惧死亡，盗贼也是如此。臣请陛下颁布重刑，凡为盗者皆斩杀不赦，只有如此才能威震冠道，逼迫他们弃道为民。以萧爱卿之意，不用重刑便不可消除盗贼了？正是。哪位爱卿还有不同的见解啊？朝堂之上，朕希望看到的是畅所欲言，各抒己见，而不愿意看到一语既出，百言沉寂，这不利于朝政。陛下，臣不赞同萧大人的主张。德仪，你认为如何才能根除盗贼啊？人之初，性本善，盗贼之所以为盗，是因为生活所迫，若百姓生活安定，便无人愿铤而走险，因此臣认为让百姓生活富裕，才可以根除盗贼。德仪的主张显然比萧瑜之见高明多了。陛下，这不是臣的主张，这是房玄龄、杜如晦两位贤臣告诉德仪的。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，冯德仪常与圣贤人在一起，自己也变得聪明了。萧瑜，你在隋朝做过内史侍郎，隋朝为政的劣迹仍然残存在你的心中，一时难以清除干净。隋朝根除盗贼的方略就是施以重刑，文帝时盗一钱以上斩于市，三人共窃一瓜，及时处决，如此的重刑盗贼却不能根除，到了隋炀帝那就风起云涌了。冯德仪说的对，百姓做盗贼那是被逼的，其原因就是赋役繁重，官吏贪婪，生活饥寒所迫。如果人没了奔头，就不会顾及廉耻。前几日朕去了长安的牢狱，那里面关着的大多都是盗贼，朕让掌管牢狱的官吏一一地询问囚犯为什么要做盗贼，其原因归纳起来还是官吏贪婪所逼，生活饥寒所迫。天下要彻底的根除盗贼，还是朕对大家说的那番话，朝廷要厉行节俭，摒弃奢侈，轻徭役，薄赋廉，选用廉洁的官吏，使百姓衣食有余。如果所有为政者都能一一做到这些，即使不用重刑，也不会有人去冒险再做盗贼了。小鱼，你要多跟有才能的人在一起，改掉身上隋朝遗留下来的为政残迹。陛下教诲，臣铭记在心。嗯。对。
有理。哎，玄灵啊，可明啊，德仪能与二位贤人相处，受益匪浅呀。哎，皇上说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，一点都不假呀。以后朝政之事，还望二位多多指教啊。哎，封大人说笑了，我与玄灵官位在封大人之下，怎可言指教呢？哎，古人说能者为师，孔子曰三人行，必有我师。二位贤人，你们的才能都在德仪之上啊，当然是我的老师了。封大人，请留步。啊，二位老师，你们先走。请请请请。萧大人，你有什么事吗？你心里明白。德仪不明白。上朝之前我们商量好的，一上朝你就变卦，你是有意让我难堪，失信于皇上。萧大人，你看，你误会了。我本来是赞同萧大人的主张，只有用重刑才能根除盗匪。可后来玄灵跟德仪讲，皇上不赞同用重刑，朝堂之上我来不及跟萧大人商量，所以好了，不要再找理由了。再一再二，不能再三。我们每次商量好了，你总是出尔反尔，我真是瞎了眼睛，怎么把你这个反复无常、祸害朝廷的佞臣推荐给了皇上？萧大人，朝堂之上，皇上提倡畅所欲言，若有不同见解，就诬陷他人为佞臣，这可不是皇上所称赞的做法。哼，你的畅所欲言，别人不知道，我还不知道吗？谄媚奉承，别有企图。冯德仪，我可以把你拉进朝廷，也可以把你赶出朝廷，你知道吗？冯德仪，如今大唐可不是大隋了，你的那一套行不通了，你早晚会碰得头破血流，遗臭千古，你就等着吧。我呸，也不看看，如今的冯德仪可不是以前的冯德仪了。这些都是封德仪的过错吗？正是。我看这不是封德仪的过错，都是你的过错。封德仪几次议论朝政，无论是变封宗室还是如何根除盗贼，他的主张都是正确的，对朝廷有益，对社稷有利，怎么会是过错呢？陛下，封德仪之言不在于有意无意，在于他秉性不佳。秉性不佳在何处啊？每次议政，封德仪事先征求臣的意见，把他的主张告诉臣，可到了朝上，他又改变初衷，反意而言。臣认为他是谄媚奉承，争得陛下的宠信。人家改对了，变好了，你就说人家秉性不佳，谄媚奉承，在朕的面前争宠了，那你为什么不像封德仪一样改变自己的主张，出一些对社稷、对朝廷有益的治国良策呀？臣认为，臣的主张并非不是良策。萧瑀，你身为左仆射，在古时候那是宰相，官居高位，你却不知道自己为政的主张是对还是错。朕如果再让你做仆射，那就是贻误朝政，有损天下。自即日起，你就不再是朕的仆射了。臣领旨。平身吧。谢陛下。萧瑀，你知道朕为什么不让你做仆射了吗？臣有错。错在何处？臣的主张贻误朝政。朝堂之上畅所欲言，即使有误，那也不是错。你的错误就在于不能容纳别人，对持政见不同者，你不但记恨，还上奏章弹劾之，如此的小肚鸡肠，怎么能做我大唐的仆射？
臣错了。回去以后多看圣贤书，每日三省，如何做官，如何做人。臣遵旨。以不变应万变，我冯德仪又走对了一步。小鱼，朝臣一般不准随便进入朕的寝宫，你知道朕为什么带你来此吗？陛下，臣不知。朕最近收到许多上书，都是议论朝政的，写得很好，论得也很透彻，朕把他们都挂在了这里，以便出入时可以观看省视，思索为政的道理。有时到了深夜方才就寝。小鱼，臣在。偌大一个天下担在朕的肩上，朕不敢有丝毫的怠慢，这种心情你能理解吗？臣能理解。朕罢免了你的仆役，未免重了一点儿。不过你以个人的成见对待朝政，这是朕不能允许的。陛下，臣回去三省吾身，臣的确是错了。知错就好。朕打算让你做太子少师，希望你能够敬勤职业，教诲太子，让他从小以天下、以社稷为重。臣遵旨。杜爱卿，请。请请请请请。朕以前受命征伐，民间才有此乐。虽不是文德的从容雅致，然建国的功业便由此而成，所以朕不敢忘本。陛下，没有军队则无安定，没有征伐便无天下。陛下以神武平定海内，岂是文德能够比拟的呢？平乱以武，守城用文，文武之众以时而变。德仪，如今的大唐不需要神武，而需要文德。你说文不及武，此言差矣。臣信口开河，不知文武何时为重，臣知罪。哼，朕一向提倡广开言路，一句误言岂能为罪呢？谢陛下。朕平定天下时，身边猛将如云，尉迟恭、秦琼、程咬金、李靖、屈突通，没有他们，就凭朕一人，即使朕武艺盖天，也难以扫荡叛逆，平定盗寇。如今治理天下，朕同样需要人才，需要文德超重的人才。在座的诸位爱卿，举荐人才者，朕有重赏。陛下，臣不为重赏，只为大唐多举荐人才给陛下。好，德仪，朕就将举荐人才的事交给你了。臣领旨。还有一事，事关大唐能否振兴，那就是精简官吏。朕思索已久，要减官吏
必合郡县，郡县减少了，官位就少了，官吏的数量自然就减下来了。陛下说的太对了，隋末动荡，豪杰并起，拥有途中占据一方，大唐建立之后，各路豪杰纷纷归顺，太上皇为了收拢他们，分别设置州县，封他们爵位和官衔，因而州县之数超过了隋朝开皇与大业之时数倍之多，而现在的人口却远远不及隋朝。臣以为兴盛之时合并州县，势在必行啊。好，玄灵，合并州县的事就交给你和克明了。臣遵旨。朕反复考虑过，全国的州可合并为10道，这样郡县的数量将会大量减少，大唐的文武官员可裁去6到7成，此外京城的官员也应该大力的裁减，留任的官员不应该超过650人。陛下是希望还是照命？你说呢？啊，并州县还好说，京城的官员还不超过650人，要减的官吏是不是太多了？正因为太多，朕才要减，不减百姓负担不起啊。用官不在于人多，而在于启用人才。臣当尽力为之。裴大人请。裴大人，皇上宴请重臣，你怎么不去？是呀，是呀，怎么不去呢？头目走马胜过美酒晚杯啊。那可是皇上的酒啊。就是就是。是啊，就是。我府上有太上皇送的酒。哦。别急别急啊。陈四。啊，走吧。哎，姑娘。乡亲们。姑娘的粮店开张，再看一会儿吧。别急啊，大家排好队。粮仓的粮食啊，有的是，大家先排好队啊！大家不要着急，别急别急。冯大人，这尊佛的这些地方都是赤金铸造，就如同鄙人对冯大人的一片心意。好啊，真是好啊！赤心才有赤金，德仪身为皇上的仆役，辅佐皇上管理国事，的确应该有赤金之心呐。王校尉，这尊金佛，得意笑纳了。好，那就多谢冯大人了。哎，看你说的，王校尉，你让得意普度众生，得意应该谢你才是啊。来，喝茶。冯大人，景州陆氏三军张玄素求见。哎呀，今日我收下的冥纸不下20张了。想迈进封府门槛的人争先恐后，实在是太多了。封大人乃大唐的中间，皇上的左膀右臂，能踏进封大人的门槛，就等于迈进了朝堂。如今想做朝臣的人，当然得争先恐后了。哎，是人才，德仪才敢把他引入朝堂。哎，你去告诉张玄素，让他明日来见。是。来，王小伟。喝茶，这是剑南的新茶，尝尝。怎么样？好茶，好茶。封大人，程将军求见。告诉程，你说谁求见？哦，程将军程咬金。快把金佛给我请到后堂去，我自己来。千古恨。千古恨。哎，程将军，你又受贿了吧？程将军可不敢乱说啊，受贿是要坐牢的。那金佛是怎么回事？德仪多年来积蓄了一些金子，把它铸成金佛，也就免去了铺牌花费的心思。千古恨，你这张嘴啊越来越会说了。我说的都是心里话，这皇上提倡节俭，德仪身为皇上的仆役，更应该身体力行。这位是？
啊，他是我一个远房亲戚，来长安看我的。哼，不是托你的门子来做官的吧？哎呀，程咬金，你不要胡说了好不好？皇上让德仪举荐人才，如果不是人才，他就是德仪的兄弟，德仪都不会举荐他。哼，千古恨，隋朝的时候你也负责举荐人才，我听说你发了大财了，一个郡城就是1000两银子。程咬金，你这是诬陷，我封德仪从来没收过别人1两银子。我是说隋朝，你和你的老师于世基把持朝政，提升官吏，就没有收受银子？于世基收没收我不知道，反正我没收。嗯，哎，千古恨，我告诉你，隋朝的事儿咱老程就不查了，如果在唐朝，你就是收了1两银子，让老程查出来也拉你到皇上面前磕头认罪。千古恨，哎呀，程大将军，你就放心吧，我1两银子都不会收。那就好，千古恨，告辞了。程大将军，喝点茶吧，剑南的新茶。是不是求官之人送的？哎呀，这是我这位亲戚送来的。那你们自己喝吧。慢走啊，程将军。冯大人，这个将军也太无礼了。打天下的功臣，得罪不起呀。王校尉啊，这金佛你还是请回去吧。冯大人，那太守的事儿，哎，只要是人才，德仪就不会埋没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啊！走，哎，快走，走啊！哎，走后门啊！皇上，请过目。德仪，陛下。朕让你举荐人才，可是数月过去了，朕为何没见你举荐一人呢？陛下，臣已用尽了气力，可天下奇才已被陛下招入了朝廷之中，朝廷之外已经没有奇才了。你就那么自信，天下的人才尽在朕的朝廷之中了吗？陛下圣明，天下奇才慕陛下的圣名而来，都被陛下招入朝廷之中了。冯德仪，朕让你举荐的是人才，不是奇才。君子用人如器，各取所长。你看古代的明君治理天下，有哪一个身边用的是奇才啊？你自己尚不知什么是人才，怎敢妄说天下没有人才呢？陛下，臣知错了。这不是错，是罪。你身为仆役，不为朝廷举荐人才，对朝廷就是犯罪。陛下，臣有罪，请陛下惩罚。臣以后一定多为陛下举荐人才。张玄素，陛下有何吩咐？你过来一下。是。起来吧，起来吧。谢陛下。冯德仪，朕今天给你举荐一个人才，张玄素，荆州陆氏参军。你认识他吗？听说过，听说过。你们都坐吧。谢陛下。张玄素，你在荆州素有好名声，百姓都很拥护你，说你为官公正廉洁，朕这次召你来是向你询问为政之事。不知陛下要问什么？朕想问你，为君者如何对待臣下？前车之辙，后车可鉴。隋炀帝喜好亲理朝政，不信用群臣，群臣恐惧，只知奉行指令，不敢有丝毫的违抗。以一人的智慧决定天下之事，已经失德各半。若乖谬很多，在下谄媚，在上受蒙蔽，那只有灭亡一条路了。那为君者如何任用臣下？陛下若能慎选群臣而分任事务，考核群臣成败，施行赏罚，自己即使高居拱手，肃穆清静，
也不必忧虑朝政不佳。那么为君者如何保全天下呢？隋末丧乱分离，举兵者想争夺天下的不过十几人，其余的人都是为保卫乡里护全妻子，待有道人君重立朝廷便纷纷归附。陛下从中便可知道，百姓中真心好作乱者为数很少，隋朝的纷乱只是人主不能安抚他的百姓而已。好，说得很好，很有道理。德仪，陛下，张玄素去见你是朕让他去见你的，你怎么没有见他呀？陛下，臣那些天身体实在是有些不适，我张玄素，臣在，朕就需要你这样的朝臣，朕封你为侍御史。谢陛下。封德仪呀，封德仪，你真是聪明一世，糊涂一世啊！你为什么不见一见那个张玄素呢？要不你见见李玄素、王玄素，你总得为皇上推荐一个人才吧？不行，我不能失去皇上的信任。此举必须要慎重啊。德仪，你的用心是好的，宁臣误国误民，隋朝倾覆罪责首先在隋炀帝，其次就是宁臣，我们大隋朝廷应该清除宁臣，可是朕不知道宁臣在何处。德仪，你能告诉朕吗？陛下，臣耳不聪眼不明，不能确知宁臣是何人，但臣有一计可让宁臣自己走出来。请讲。陛下与朝臣们议论国事的时候，对正确的主张可佯装不允，并且震怒指责，那据理力争的是直臣，畏惧龙威顺从旨意的那就是宁臣。这就是你的良策？谈不上什么良策，可一事必灵。陛下若用此策清除宁臣，那大唐朝廷上下一切阿谀奉承、拍马溜须之风将荡然无存。朝廷的风气正与不正，在君主不在朝臣。君主是源泉，朝臣们只是流水，弄浊了源泉而要求流水清澈，这怎么可能呢？君王自己作假，如何要求臣下正直？朕是以诚实治理天下，朕每次翻阅史书，看见前世帝王怀疑重臣，用权术和诡计对待臣下，朕便以为可耻。以权术对待臣下的帝王，只能统领朝廷一时，绝不能长久地治理好天下。德仪，你的计策虽好，但是朕不能用。陛下，臣知罪。德仪，计策不用，何罪之有啊？哎，平身吧。臣让陛下作假，扰乱朝廷，臣罪不可赦。德仪，越说越重了。朕知道，你也是为了朕好，啊！德仪，起来吧，起来吧。谢陛下。陛下，陛下，陛下，你真的不怪微臣呐？你看你说的，你的策谋虽然不妥，但毕竟是为了整治朝廷。朕若怪罪你的话，以后谁还为朕出谋划策呀？陛下大度，
微臣实在惭愧。好了，不就是一条计策吗？这次想不好，回去好好想。治理朝廷，朕需要你们这些朝中重臣的智慧和策谋。陛下，臣目光短浅，缺乏智慧，实在不该为陛下出此下策呀。好了好了，德仪，不要再懊恼了。朕相信你，相信你能想出佳谋良策来。到那时，朕一定洗耳恭听。臣一定不辜负陛下。回去吧。臣告退。这一片朗朗乾坤花